大家现在看到的是一座保存完好的明朝古墓，三面环山，规模庞大，占地面积达到1000个平方。整座大墓由墓冢、墓道、碑亭、石像生等部分组成。这个是石马，中轴线往上推，它分为上下五坦，纵深接近100米。墓上建筑全部采用青石雕刻，墓冢和碑亭都是仿木牌楼的样式。我走南闯北到过那么多古墓，像如此规模还保存完好的没有见过。我们看，这根是古墓上的望柱，下面是须弥座，中间是柱身，上方设立一只望天吼。这个墓主人是个大官，他这个柱身上雕刻的是祥云仙鹤，古代规制：1品鹤，2品锦鸡，3品雁。这是一座1品大墓，所有的东西都是沿着中轴线对称设立的。这里是碑亭，4柱单间歇山顶，它的斗拱有意思，5铺做双抄，透心造，榫卯连接，雕刻细腻，严丝合缝，太漂亮了。碑亭里面各有一通神道碑，在碑身上一般都会记录墓主人的生平事迹等等。来看一下，这亭内用的是上昂之顶天花坊，藻井上还有浮雕的图案，也是祥云仙鹤。不得不说，这古人的工艺太美了。这碑额上是满铺的如意人纹，碑身上阴刻着密密麻麻的蝇头小楷。碑座是一只碧玺，它是龙生9子之一，喜欢负重，常用于古墓前。不过它是新的。这里是浙江温州，墓是明朝的，这种1品大墓，墓主人肯定大有来头。这白天字看得不是很清楚，让天黑一下，给道友们打个灯。明故资政大夫、刑部尚书、正太子少保是乡检高公墓志，这官有点大。刑部尚书是2品，太子少保是1品。墓主人姓高，4号乡检。来左边看一下谁给他写的碑文，这种线索也很重要。赐进士第，特进光禄大夫，柱国少司，兼太子太师，吏部尚书，景深殿大学士。哇，这个不得了，都是超1品的官职。他这个名字好像被人着了，什么松，严嵩，严嵩传，这个就有意思了。这个碑文是严嵩写的，不得了啊！而且巧的是，严嵩的墓我也到过。我们来继续看他的墓冢。严嵩给他写碑文，那这个墓主人肯定是嘉靖时期去世的，浙江温州刑部尚书，嘉靖时期，那这个墓主人只能是一个人，高有基。他就是浙江温州乐清人，官至南京刑部尚书，死后追赠太子少保。他这个墓冢有点特别，非常大，埋的应该不止一个人。我们看这个大墓，它有3个碑楼，其实里面埋了7个人，而且排列非常有意思。中间高有基的祖父，也就是爷爷；左边高有基的父亲，右边高有基本人。左楼高有基的长子和3子，右楼他的次子和4子，严格的按照了古代的左招右墓制。来，他的墓上有非常多的精美雕刻，抽屉看一下。他的墓碑是一个6柱5间3檐的仿木式牌楼，顶是歇山顶，上面有2个鳌鱼和1个葫芦，雕刻的非常细节，船瓦、滴水、屋脊等等一一刻画。横坊上是一个高浮雕的双狮细绣球，两边还有犀牛望月和麒麟行空的图案，非常漂亮。这边的墙壁上浮雕了一个侍女的图案，手捧烛台，身穿金衫，腰带飘逸。左边这个是侍童，同样的衣着，但拿的是香炉。一座500年前的1品大墓啊，保存得这么好，真的是罕见。我非常喜欢古墓上的图案和文字，能让我们了解到不一样的历史。这个就是高有基的墓碑，明资政大夫、刑部尚书，正太子少保，是乡检南平高公墓。边上是他的祖父和父亲，像这种级别的大官肯定是往上追封的，所以他们的墓碑上也写着工部尚书。再来看一下别的墓冢，规制都是一样的，图案不同。这个是转草纹，喜鹊、石榴花，石榴多子多福。这个中间是一个凤鸣鸾河，左边这里是喜鹊和梅树，都雕刻得非常好，栩栩如生。在古墓的墙壁上还有图案，吉阳石草、野鹿闲花、鱼跃龙门，都是寓意非常好的。这个犀牛望月雕刻得真好，细节太讲究了，古典的对称美学运用到了极致。这是2幅天马行宫和一个鲤鱼画龙，
这里还有10人，差点给忘了。明确一点规定，2品以上的古墓是有10人的。这是一个文官石翁仲，脚踏如意圆头履，身穿朝服，宽衣大袖，手持护板，风格也是典型的明朝。他这个衣袖上还有回字不到头和蔓草纹。一个这么大的古墓，几乎没有重复的图案，太厉害了。好了，道友们，天快黑了，下山走了。